应该要抹油的，还是你要我帮你倒？你很想对不对？不够，不够，不够，再不要给我老公。耶！女性朋友最期待的时间，现在我们要请苏医师来帮我们介绍，当你做完体雕以后，你可以在家里做什么样的动作，让自己可以维持肌肉的线条？那在苏医师进行教学之前，我们先来欢迎今天的猛男，噔噔，猛男出场。我们充满油亮肌肉的猛男呢，他就要来为我们示范体雕手术之后可以做的动作。那请苏医师来先帮我们介绍正面的肌肉应该怎么维持。刚刚有提到，就是比较常见的还是胸肌的雕塑嘛。那像他做完胸肌之后，如果想要稍微去维护的话，其实比较常见的还是做腹力挺身，去压缩或者是让它聚集。其实他往下做的时候，在上来的过程中都会去把我们的胸大肌做一个挤压的动作。那当然重点还是去维护我们这个肌肉量。怎么在发抖？怎么在发抖？怎么在发抖？太紧张了。你有没有看到？他的胸部马上长大了，变得充血了。所以他平常做这种肌肉会不会太过于刺激？其实如果过了三个月，不太会说，因为太大的刺激，然后他的脂肪就全部消失。刚医师示范那个动作是要三个月之后才能做。对，我会基本上还是建议。那如果刚开始的话，初期可能顶多是做一些伸展啊、小跑步啊，这个我觉得是没有问题。那如果是初期的话，他应该在家也可以怎么样做？其实做缩胸的动作，因为你重点还是要让这些他的胸大肌的形状再更稳定一点点。基本上你可能一天两三次都没关系，那你一组可能8到10下，那一天做个3组左右就 OK 了。做完任何手术都还是会有一点点疤痕嘛，那这些东西只是让它的疤痕软化，让组织的延展性比较好，有点像是复健的概念。是，基本上就是伤口修复好的时候就可以慢慢可以做一些锻炼。那这是胸肌的部分，那腹肌的部分，等一下，大家有发现它的形状吗？非常的特别哦，大家有发现这是什么？道爱心。医师有看过吗？比较少，但是相对来讲，因为它这边的，比如说人鱼线的附近的话，因为它比较凹陷，那当然也是看每个人的，比如说肋骨啦，跟它的曲线所造成的一些形状等等的。那它这个是比较特别的，我们通常在雕塑腹肌的是希望像冰块一样，方格一块一块一块。那要怎么去维护？当然在术后基本上也是做一个卷轴的动作。其实你可以抱头抱胸都没关系，因为这个主要还是让你的身体有一些负重。那卷轴起来的话，你其实也可以看到它的这几块的腹直肌，它就会收缩，基本上就会让它的线条会比较完美一点点。那当然也不要运动的太激烈，做的时候稍微就是就像刚刚这样子，有点撑住，就有用到我们的腹直肌的力量，也是差不多10下上下。刚刚还有提到，就是像棒式的运动好像也可以训练腹部，那我们可以再来看一下我们的模特示范。那因为其实棒式我们运用到的就是核心的一些肌群嘛，包括腹肌啦、背肌等等，所以其实你做棒式的时候撑个比如说30秒，有的人比较厉害可能可以撑到1分钟、2分钟等，那基本上就会运用到这些核心肌群，然后慢慢的去让这些线条比较明显。那刚刚
这是核心肌群的部分。接下来就是如果有做手臂的，那医师会建议你用什么样的动作来维持呢？二头肌的话，如果你是在居家，基本上我们会拿一个东西负重的，可以拿比如说水瓶，像可乐啊之类的，一两公升的水去做一点点复健的动作，主要还是让这些肌群收缩，让它去维护维持一个好的线条。正面的部分差不多到这边哈，背面的部分我们要请医师帮我们介绍。那像比如说这边有斜方肌的话，他如果做完体雕之后，他其实可以做一些耸肩的动作。他像耸起来，撑个5到10秒再放松，然后再撑起来，重复做个差不多10次左右，先2到3组都没关系，主要还是让他的这个肌群加强下。比如说如果他做了后背肌，想要线条更明显的话，其实他可以做一个就是像现在做的叫拉单杠的动作。那这样子往下拉的话，其实都会运用到他的背部的肌群，那这样子的话线条就会比较明显一些。好，那经过苏医师仔细的介绍我们术后复健的动作，那我们现在就是要来测试一下我们男 model 他的身上的肌肉到底有没有硬起来，那就是由我本人来为各位检验一下他刚刚的成果。 OK 很硬很硬，所以我这边告诉各位观众朋友，这是有效的，大家可以在家里练习哦。那今天非常谢谢苏医师帮我们介绍术后应该要怎么样维持你的肌肉线条，才不会让好不容易做成的肌肉然后又消失。好，那今天每一出任务圆满达成，成功，耶！拜拜。喜欢我们的影片，请按喜欢订阅。